我们的这个 Dunes Meta 上面又有关于这个怕输的解包资料了。各位好，我是伟雄哥。那应该是在月底的时候就可以解锁我们的怕输，就是帕拉多克斯，也就是我们的悖论哥。那已经有解包出里面有一些相关的牌，那我们来稍微看一下有哪些卡。那也有解包出他的技能，但他的技能因为都是英文，对，我要花一些时间来稍微看一下，才会比较知道他在干嘛。对，然后一般来讲，那个技能里面可能，比如说十个技能好了，可能真的好用的大概只有一两个，甚至没有都有可能。对，所以我们先来看卡片，应该是会比较好。好，那这一次解包出来的卡有六张，但是有一张真红眼黑龙就不用看了，它本来就是老卡啦。对，好，那里面关于性怪兽的有两只，对，等一下大家看就知道了。好，我们先从第一张开始，冰结界的虎王雪虎这一张，它是兽族水属性等级六同调效果怪兽。用协调加协调以外的水属性怪兽一只以上做同步召唤，这张卡的效果一回合只能使用一次，但它的攻击力有2000，准备力1400。它的效果是这张卡以外的自己场上表侧表示的卡，任意数量为对象才能发动，那一些自己的表侧表示卡回到自己的持有者手卡，这张卡的攻击力直至回合结束上升这个效果回到手卡的数量乘上500。也就是他可以弹，他可以把怪兽或者是魔线弹回到手牌，但是一定要是表侧的。我觉得看起来是不错，是因为有一些他并没有说弹回手牌的那些卡是不能再发动的，所以比如说你把有一些卡像炎武天机好了，你把它弹回手牌，那你这时候你又可以再发动一张炎，再发动一次，没有炎武天机一回合只能发动一张。对，所以有像有一些卡，它就是没有限定一回合一次的，你用配合这个效果就会还蛮强的。对，而且它攻击力会上升，弹回的卡牌乘上500，也就是说弹一张的话就有2500，两张就是3000。好，这一张是我最想要的，叫做最电子终结龙。那最怪兽有一个最大的困难点，就是它虽然可以快速的叫出大怪。对，然后他，但是他有一个最大的问题点，就在于他绑场地。对，他如果没有场地魔法卡，他就会被破坏掉，所以基本上根本就是有点难玩啦。好，那这张电子终结龙算是蛮好叫的。这张卡不能通常召唤，从额外卡组把一张电子终结龙除外的场合才能特殊召唤。那电子终结龙它又是那个很好拿到的卡。好像是凯撒亮的，不知道是升级奖励还是这个传送门会掉落的，反正基本上就是不会很难拿啦。然后这个只要你除外这个额外牌组的，就可以直接特招，所以基本上这张是不太会卡手的。对，而且攻击力又有4000，如果你突然蹦出一只4000的，其实还蛮靠北的。对，但是最大的问题就是绑场地。第二个效果，只要这张卡在怪兽区，其他的自己的怪兽不能攻击宣言。第三个效果，没有场地魔法卡表侧表示存在的场合，这张卡会被破坏，所以一定要有场地，或者是反过来说，你要把这张消灭，就是把它场地拆掉，就这么简单。好，接着是信的范世龙哦，暗属性龙族，等级10，那攻击力有4000，守备力也是4000，非常的硬。那它是特殊召唤效果怪兽，好，这张卡不能通常召唤，场上没有罪范世龙存在的场合，从额外爬组把一张罪怪兽除外的场合才能特殊召唤。那我记得那个额外卡组里面有一张罪什么中烟龙还是什么龙，就是攻击力4000，它是一张同步等级10的怪兽，那应该就是把那一只除外后就可以直接特招，那就可以直接跳这只攻击力4000的大怪。场上没有罪世界存在的场合，这张卡破坏。哇，它这个绑得更凶了，它绑罪世界。那像刚刚这一只，它只有绑场地魔法卡，那这个一定要是罪世界才可以。所以你没有罪世界，这张卡基本上抽出来就跟垃圾一样。第二个效果，一回合一次，从卡组把一张罪卡。最信的卡送去墓地才能发动，除外一只自己的八星同调怪兽，
除外的一只自己的八星同调怪兽回到额外卡组之后，可以把那一只怪兽从额外卡组特殊召唤。这个回合自己不能用最怪兽来做这个，自己回合不用最怪兽不能攻击。这个应该也蛮好懂的啦，就是先堆木，然后再除外一只八星的同调，回到把除外的回到额外卡组之后，然后就可以直接把那只怪兽从额外卡组特殊召唤。对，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我觉得基本上现在都还看不出强不强，但是可能搭配这个怕输的技能之后，就可以看得出强不强了。对，因为怕输一定会有那种哦，哎，一开头就送你一个场地的啦，或者是什么什么怪兽在什么场上的时候，场地魔法卡不会被破坏啦之类的。好，那夜之逃飞行这张卡，它是速攻魔法卡，以自己场上的一只表示的怪兽为对象才能发动，是自己的哦。那一只表示的怪兽回到持有者手卡，这个回合双方不能把这个怪事这个效果加入手卡的卡以及那些同名卡的效果发动。其实我不太知道这张要怎么用，因为你回到手卡，如果你比如说你像你的那个燃烧拳奶罩好了，你把燃烧拳奶罩回到手卡，你又可以再挡一次。对，那但是他回到手卡他又不能发动效果，所以我一时想不到这张卡要怎么用。对，好，最后一张机怪兽什么达莱特龙啊，机械族暗属性等级一，那它的这个是攻击力是问号，守备力是零，一回合一次，自己的主要阶段才能发动。这张卡的原本攻击力直至对手回合结束时变成场上怪兽攻击力和原本攻击力相差数值的合计数值。干，这个要计算嘞，这好难哦。等一下。攻击力直至对手回合结束变成场上怪兽的攻击力和原本攻击力相差数，譬如说你可能场上怪兽攻击力有2500，原本的攻击力是2500，但你可能加了攻击力让它变3000，那3000减2500就会变成500，应该是这样。我这是乱猜的啦。对，而且是场上怪兽，那应该是全部的怪兽。对，也就是说你加的额外加的越多，那你这张卡的攻击就越高。好，以上就是我们的解包相关资料，主要就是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帕苏这个角色啦。那八月底也要准备打 KC 杯了，不知道这个会不会配合新卡盒然后加入 KC 杯，可能跟性怪兽有关的。好，我来去吃拉面了。